我們就是藉那祝福之杯，共結合於基督的血。我們就是藉那祝福之杯，共結合於基督的血。我應該要怎樣報謝上主，感謝他賜給我的一切恩佑。我要舉起救恩的杯章，我要呼籲上主的名號。上主的聖者們的去世，在上主的眼中十分珍貴。我的上主，我是你的僕役，是你婢女的兒子，你解除了我的鎖鏈。我要向上主獻上讚美之祭，我要呼號上主的名字，我要在眾百姓面前向上主